啊，就我啊。好 ，BBQ 了。阿飞，恩仔，吃饭了吗？不饿，不饿，那算了。恩仔，你看恩哥带的什么？不是猪大肠吗？不是猪大肠，那可是好东西，你快拦住他。哎呦，这是好东西哦！堂哥，堂哥，来都来了，别带走啊！你刚刚不是说不饿吗？刚刚不饿，现在饿了。那你拿回去处理一下，我回村办点事，等他过来啊！晚上不得翻墙啊？放牛鞭，去心翻箭套，台子不能少。嘿嘿，大哥，加火，好。哎呀，捞出来！哎呀，泼一下冷水，去一下皮。大哥，这两个留给你，不要我自己有。谁不知道你有？我是叫你拿去烤。搞错了。可以了。下佐料。先去拿个盘子，哎，这有酒。吴宝，这可是我珍藏的红花篮，你把它拿出来干嘛？到时候拿两条牛鞭了，你不整点好酒招待啊？行吧，反正也是抢的。抢的？这酒不挺贵的吗？对呀、啊，我通过内部打听到，他们官方今年特意放出一批红花篮给大家做试喝，每个名额就是一整套红花篮，直接给大家试喝赚口碑，试喝名额限量1000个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，链接在就说明活动还有。行，等一下我也抢两瓶。你吃航哥带来的东西，不等一下航哥啊？对啊，好意思啊，试一下咸蛋。哎，航哥，煎个蛋。这么有嚼劲，吃了浑身都有劲。哎，还说不要，这是年少不知牛鞭好，错把牛头当成宝。来来来，航哥。你的晚上睡觉前要冲冷水啊！冷水啊！哎，干杯！哎。